大家好，我是建玉，我在路上。现在早上11:07，我抵达了双溪火车站。今天上午要在双溪老街这边徒步旅行。我现在位置在双溪火车站，这边的景点有双溪打铁铺、海山饼店、双溪市场、山中庙、灵异荷塘、渡船头、周家古厝、双溪汇流处广场。往这边走有双溪国小、共和大桥。现在就开始出发，往前面的中华路左转。我已经很久没有来双溪这一边了，之前来是来参加双溪这边的樱花马拉松，不过它已经停办好几年了。之前来就是跑完马拉松就直接回去了，没有机会来这边好好的走一走。那今天就来双溪这边徒步旅行。这一间就是海山饼店，这一座是双溪大桥。新北市立图书馆双溪分馆。走到这里是双溪的山中庙。这里是双溪的山中庙，里面主事的是文天祥、陆秀夫以及张世杰。刚去里面拜了一下，接着往下走，在山中庙的巷子往里面走，就是双溪老街。可以的，是橄榄，收到橄榄很好吃，收到橄榄，谢谢。这原味都非常好吃，两种口味。而且它鲜过，我这吃出名拿去吃。我买一包比较好。啊，这鲜渣饼。好，谢谢。这就是感觉很有年代的石头屋。前面有一处观景台，双溪渡船头遗址。清朝时，顶双溪渡口是淡蓝古道的重要关口，当时交通船只可通行至牡丹出坑口，下通至关渡、远望坑渡。渡船头这边的溪流是平林溪，往下就会跟牡丹溪汇流了。这里有步道可以往下走，我走下去看看。走下来河岸边，这边的溪流还蛮浅的，溪水非常的冰凉。接着往上走到双溪汇流处，这里是太仓街，我继续走到双溪汇流处。双溪汇流处要往这边走进去，前面是福慧亭，这里也有一处旧建筑。
船头的10倍。我现在的位置是双溪的汇流处，这边是牡丹溪，这条是平林溪，汇流成前面的双溪。这边有一座很古老的土地公庙，但里面已经没有供奉土地公了。我走到这间古厝里面，大部分的围墙都已经毁损了，那主要的建筑物长满了植物。这一栋就是周家古厝，2层楼高，屋顶造型犹如一顶明朝的官帽。原来的主人姓周，日治时期首任顶双溪街庄长。这里有指标，往前走100公尺是东河戏院旧址，这座是东龙大桥。过了东龙桥，旁边就有东河戏院的。这边过去就是东河戏院的位置，不过这里有铁门锁起来。这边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双溪教会。眼前这座红色的拱桥就是共和桥，待会我就要从共和桥走到对面。我现在走在共和大桥上面，底下就是双溪，这里可以拍摄火车经过。那我在这边稍微休息一下，等下一班火车，然后拍摄。约等了10分钟，拍摄到了一辆火车经过。那接着就继续往前走。这里有一处逸仙山步道，逸仙山步道800公尺，明天宫。这里有逸仙山登山步道的指标。这条步道上去就是逸仙山，上面有一个蝙蝠山的展望亭。步道好像没有很远，就带大家到这边就好了。刚刚看了一下步道，上面都长了一些杂草，感觉是蛮少人在走的一条步道，我就不上去了。
那个位置就是双溪汇流处的观景台，我刚刚就在对面那个地方。继续往前走，前面就是双溪高中，往右是平林桥，就可以走回双溪火车站了。那我往这边去看一下，有一间古厝。这间古厝在 Google 地图上面显示是连举人古厝，是有人居住的。在外面拍摄一下古厝就好了。那接着就继续往双溪车站走回去。在平林桥旁边有一条阶梯可以往下到河岸这边，这里也有一些湖穴地形。在河岸这边走一下就好了，这边的水流还蛮湍急的。这边有一座双溪公园，上去看一下。哦，在这里，这边有一个保我黎明的石碑，上去公园看一下。这一区就是双溪公园，现在位置在公园的步道口，刚刚经过了保我黎明碑，然后这里有一处观景台。走上去观景台看一下，这里有一处平台，好像没有什么展望。继续往下走走看，上面有一座凉亭。感觉这座双溪公园蛮荒芜的，步道长满了青苔。这里有一条阶梯可以往下走。阶梯下去不晓得通往哪里，但我想说还是走原路回去好了。这里有卖剉冰，今天真的是蛮炎热的，所以现在一堆人在排队吃冰。那接着继续往火车站走回去。回程买一份蛋糕回去吃吃看。
这里应该就是打铁店，不过今天没有开。刚看了一下火车时刻表，我准备要搭2点16分的火车返程。下午2点09分，我已经回到了双溪车站了。今天双溪老街的徒步行程就到这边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影片见。